河北沧县的一处农田里，一名年轻的女子正在火热的太阳底下除草。因为天太热了，汗水湿透了全身，衣服就像是刚从水里捞出来的一样。几绺没有梳好的头发胡乱地贴在脸颊上，额头上的汗珠不停地掉落到土地里，很快被太阳烤干。女子顾不得这些，只见她手握锄头，前腿弓后腿绷，继续猫腰奋力地除草。这女人名叫春秀，她正在除草的这块田地其实是她的娘家爹租种的。她娘前2年刚去世，她爹是个赌鬼，极少下地干活。为了保证那赌鬼爹能有口粮食吃，她这才经常回娘家来帮着把田里的活干了。将近中午1点钟，春秀总算是把草除完了，扛着锄头回到家，打算跟爹打个招呼，然后便回婆家去。没想到刚一进院，就听到屋里传出来他爹和一个女人的笑声。春秀不禁眉头一皱，又是那个坏女人曹桂香。爹，我把锄头放门后边了啊，我走了。打完招呼，春秀转身就要走。这时候他爹开口了：春秀，你先别走，爹有点事儿跟你说说。话音未落，他爹张六生光着膀子蹬着拖鞋从屋里跑了出来。春秀，来，进屋说话。他家一共有3间北房，此时曹桂香在东屋，张六生就把春秀拉到了西屋。张六生说他欠了10块大洋的赌债，想着跟姑爷借钱，可是上次姑爷说了，以后要是再欠赌债，1分钱也不借给他了。所以他就想了个主意，让春秀偷偷给丈夫韩元吃上安眠药，趁着韩元睡熟的时候从他家拿10块大洋出来。春秀不肯，张六生就拿养育之恩要挟春秀，他是连哭带闹，说要是还不上这赌债，自己就得丢一条胳膊。最后春秀没办法，就勉强答应了。这件事儿是发生在民国年间，那时候的人跟现在不一样，还有很多封建社会的残留思想，所以才会有接下来的悲剧发生。春秀回到婆家，吃晚饭的时候，偷偷将他爹给的一包药面融化在了丈夫韩元的小米粥里。吃完饭，韩元果然很快便呼呼大睡。春秀哪里知道，他被他爹给骗了。那张六生实际是欠了500大洋的赌债。韩元喝下的也不是什么普通安眠药，而是一包毒药。等到了夜里11点，张六生来了，在韩元和春秀的家里乱翻一通，总共找出了300多块现大洋，然后扬长而去。春秀哭都来不及了，正发愁到早晨该怎么跟丈夫解释呢，就听韩元呼吸急促了起来，他就赶忙又是掐人中，又是灌开水，又是大声叫喊。可短短几分钟之后，韩元便七窍流血而亡。可怜韩元，一个本本分分的生意人，就这样稀里糊涂的被毒死了。望着丈夫的尸体，春秀真恨不得用剪刀把自己给捅死。可再怎么后悔也救不活死去的韩元呀。他把牙咬得嘎嘣嘣直响，恨死那可恶的爹张六生了。天一亮，春秀租了一辆马车，拉着韩元的尸体就赶奔沧县城里告状。等张六生被带到法庭之后，他是拒不承认，说根本不知道女婿韩元的死是怎么回事。法官也觉得证据不足，便打算改日再审。死者韩元的确是中毒身亡，但不足以说明毒药就是张六生提供的。先将死者的妻子春秀收监候审，张六生可以先回家，随时听候传唤。春秀据理力争，可惜法官根本不听他的。几天之后，张六生那相好的坏女人曹桂香被人给告了。原来除了张六生之外，这曹桂香还是赌场老板大黄牙的姘头。
张六生染上毒瘾，每次输钱后都到女婿韩元那儿去要钱，就是他俩合伙设的圈套。怎么那么巧？这天曹桂香和大黄牙被大黄牙的老婆给堵在了被窝里，就闹上了公堂。曹桂香被吓得尿了裤子，嘴一松，就顺便交代了伙同大黄牙帮着张六生搞毒药，毒死女婿韩元，抢夺银元的经过。最后张六生、曹桂香、大黄牙犯谋杀罪，被判处死刑。春秀虽然没有杀人动机，却亲手给丈夫投了毒药，有重大过失。酌情之后，判处他坐监1年。听说要活不成了的张六生，当堂就大小便失禁了，腿一软，瘫坐在地上。春秀，春秀，我可是你亲爹呀，你快帮爹求求情呀！春秀嘴角抽搐了一下，面露悲伤之色，但很快又两眼冒火，说：张六生，我早就知道了，我是被你和娘从路边捡来的，只是你们不告诉我，我也就装不知道罢了。到了现在，你还想拿亲情来要挟我，你不觉得已经不可能了吗？